完紧接着活动就来到了下半场，那下半场的一开始我们还是要邀请我们的奎德创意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动画的延伸运用。那这一边呢，我们现在邀请到我们奎德创意的 Phil 来为我们分享他们在制作动画的时候如何是去使用 4D 来做一个延伸运用的部分。我们掌声欢迎 Phil。告诉我们今天你主要要分享的部分，就是比较细节的部分是什么吗？所以就找了一些工具，然后找了工具的过程中慢慢发掘了一些快速然后可以达到效果沟通的东西。好，那最后质感的东西就是另外一个层次，我叫刚刚志伟他分享了一些如何堆叠堆叠的细节堆出来。那因为我比较偏向快速的方法把一个东西做出来这样子。好，那把你们手借我，掌声欢迎 Phil。谢谢大家。这个一开始很简单讲一下，在像延伸刚刚说，为了快速具体找出一个东西，我们有时候用肢体其实不够，肢体它毕竟是静态的，然后没有上颜色。那有时候比如说当产品行销你想做的什么事情，跟你的业务说，哎，我们这样子来表达产品吧，让你去教育你的客户说这样子的话产品可以满足你的需求。所以我们通常从需求方面出发再找解决方法。那为了从这个东西，其实我一开始接触的是那个 A 下面有个外挂叫做 Element 3D， 大概是这三四年开始。那我们通常简称 E3D Element 嘛，E3D 这样，就发现 E3D 其实很快，有够快，它的快速渲染有点像 Keyshot 的概念，很快你可以达到一个很精美的质感。但是如果你想帮它做动态，像大家常看到手机的动画转啊反光。或者是一些那个电脑会有一些部件的合成，这个东西的话，E3D 比较快。可是当 E3D 用久了之后，会发现 3D 可能不够用，因为你会欠了一些东西。E3D 有一些限制，首先它的好处是它可以支援外扩档案，比如说 3D 的 OBJ 档案，甚至它直接支援 C4D 档案。我做个那个范例给大家看一下。一边播影片，我一边讲解，因为这边没有关 E3D。像 C4D 其实有很多很好的资源，像这个网站提供很多免费的模型带贴图，质感都还不错，以免费来说，免费使用。然后 Element3D 可以直接支援 C4D 的格式，可是一进来以后你会发现它质感不太对，跟刚刚照片的不太一样。我再停一下给大家看刚刚的质感。它的质感是这样子，就是这个我刚下的是南瓜贴图的一个南瓜头，它的有一些它有材质的感觉，它甚至还有一些 normal 那个凹凸在上面。可是我们刚刚进入到 E3D 之后发现不太对，你看到它只是单色的材质，它没有贴图，它甚至你也不用考虑它会有什么 normal。 这个 AO 是 E3D 自己的效果。回到 C4D 去检查答案有没有问题，答案没有问题，答案很清楚。算过图传有三个材质，有带 normal 带 3D 都有，可是为什么过不去？后来我就发现说有一个很好的方法，在内建的功能有叫 Bake Option， 你可以把这个模型重新的 Bake， 那烘焙吧，重新再烤过一遍，会有什么效果呢？
它的那个上面那个算梗吧，重新 bake 过一次之后，它会照 UV， 然后把那个颜色从全部堆上去。然后南瓜头本身也是拆了，它拆各部件，自动的帮你把每个对的颜色都把它堆上去。放大完整看一次，就是从那边找，选择你要的物体路径开始背。直接存，再存一次 C4D 档案，因为当你替换了这个整个过程之后，这 C4D 档案我们再输入一次，你就发现它的那个材质已经不一样了。它把刚刚，因为说像产品动画人员跟 ID 人员可能会有比如说像后来我转行做产品动画的时候，因为我不用 C4D， 可是我拿到 ID 人员的 C4D 档案的时候，它的 C4D 扔得出来很漂亮，可是我 E3D 进不来，我要做动画不可能重新再花时间去算那个效果。所以后来我发现这个东西在 C4D 的内建的 object 的部分，可以直接把你的材质快速的重新代管，快速。这是第一个东西，因为 G3D 它很适合很快的做一堆东西。像它之前，如果大家有机会看到 YouTube 人家会推 G3D 的一些效果，比如说它可能是一个字形的很多笔画突然合成一个东西，或者是这个很多部件拆开又合成另外一个东西，但它只能就现有的东西，比方说我建了一个 3D 的字形，它只能就各字的笔画为一个一个物体。那个时候，如果我想要切碎怎么办？一三零做不到切碎这件事情。后来我找到了一个外挂，这个外挂是免费的 ，T 我不会念 T H R A U S I， 这个外挂免费的。这个外挂很快的可以帮你把一个在 C4D 里面把物体切成碎片。好，这是我为了这个做很快，因为有些东西不能拿出来，就赶快模拟一下效果。等一下再展开来看一下，碎片直接在 C4D 直接给它一个模型就切碎。那好处还不止这样，大家看到它的感觉有内部有亮光，那是因为这一个外挂才提供一个额外的功能，我没有想到试用以后才发现它这功能很有趣。这边简单看一下，我们做了一个用 MoGraph 做了一个字形之后，对，安装这一个外挂，直接可以选择你要每一个，比如说每一个字切成几个 piece， 那这边设定每一个字切成十个 piece， 所以按下去它就自动切切切切，然后就切成一大堆东西了。它的好处是，大家看到下面有两颗材质球。应该有放大的，它的取名是不重要，就是cut， 然后 inside 跟 outside， 这个东西很棒。我觉得在一开始玩 E3D 东西合成的时候，你发现那东西只有一颗材质，层次感不太够。好，这个直接输出 C4D 就好。然后这边一小段过程是在 E3D 去做变形，但是这个很快看过就好。你可以很快的做两个字，透过它很强的一个 animation engine， 就是一个动画，它的，我觉得它的价值 animation engine 算是很棒的。很快你可以让两个碎裂东西去做效果，然后这个就是在调整的过程。当调整到差不多的效果的时候，大家看那个，它这边两颗彩色球都进来了。我自己试过，在 CVD 做一样的事情。可是你把它存成，比如说存成 OBJ 好了，它带没办法带出两颗材质。那两颗材质可以怎么用呢？这个是外观材质。假设我们设定它是橘色，然后把它这个地方，它把这颗材质关掉，我们看到的这个东西是它的切面，每个东西之间的切面，这个帮你自己定了另外一颗材质球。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另外上一颗，假设是亮度很高的，它内建的一个材质上去，灯光的材质上去，
在做碎裂的时候就可以很快达到。这个效果就不只有表层的颜色。那像以前，因为我这边弄的比较简单，没有加太多的装饰，只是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它有内层外层的时候，这感觉还不错。如果你加点动态模糊，加点震荡，或者是像是有时候很喜欢用 echo 会有甩尾的感觉，那个尾线的感觉。所以这是第二个跟大家分享第二个点。Element 3D 可以做很快的动画，可是还没办法对模型做太多事情。那 Cinema 4D 就是因为为了解决这困难，搜寻一下 Cinema 4D 可以很快的方法把它切一切。这个外挂还是免费的。然后想跟大家分享第三个点，因为这一台没有装 Element 3D， 所以我大部分是用图片跟影片的方式。第三个点直接看影片，在 Element 3D 里面，它可以进入固体的模型。勉勉强强最大做旋转移动缩放，勉勉强强它新增了一个 deformer 的那个平移动转，可是重复播放。可是如果你想做比较特别的，像一些大型 3D 软体可以做，比如说子弹打碎，比如说东西掉下来有重力的感觉，有碰撞，甚至这种异态，这个东西其实是 Cinema 4D 的 Metaverse。 如果你这边 做超棒的，怎么去 Element 3D 应用呢？我用图片跟大家讲一下。其实非常简单，先在 Cinema 4D 里面出成连续的 OBJ， 然后在 Element 3D 里面汇入连续的 OBJ。 他会发现那个红黄这个字看不清没关系，他说91个 frames， 就刚刚那个动画91个 frames， 我抓3秒左右就进来了。这时候在 AE 里面，你时间轴直接拖，它就是一个动画。回到 Element 3D 去上材质啦，然后调一调镜头啦，加点胶啦，加点模糊啦，就很快。然后这个软体的名称，下一页，这个外挂名称是好，如果有在用 AE 可能知道 Plexus， 就是它一个很棒的分子的一个外挂。那早期的时候在买的时候，它有附这个那个 OBJ 输出的外挂在里面，其实现在它已经变 free download， 所以大家只要这边搜寻一下 Robby， 就是他们家公司的那个名字，这个 Robby， 然后就可以免费下载。所以情况大概是这样，就是 M3D 它很快，它的算图时间跟像 T 恤很快。可是如果你在做动画，小型的动画，我们讲，因为比如说看公司预算，有时候公司预算够大，20-30万 PC 影片外包的话，那可能就是用大型软体进去。那个时候公司就规模小嘛，只是要东西转一转啊，加强效果啊， M3D 可以做到这个东西。但 M3D 有限制，找了半天我就找到 Cinema 4D 解决刚刚三个问题。快速 review 一下， Cinema 4D 的材质过不去，那我们靠 Back Object。 如果 M3D 需要碎片做炸开跟合成，那就靠刚刚外挂 THR AUSI 回念切，还有另外两个材质，超棒的。第三个就是，如果是在 Cinema 4D 做的效果，那种效果是，比如说刚刚讲流体、变形，然后或者是有重力碰撞，那东西 M3D 它自己没有这种引擎，那就 Cinema 4D 出完之后，用这个外挂把它出成 HOBJ 进去就 OK 了。所以我的分享大概是这样三个点，谢谢大家。